各成一发。太烫了。老香了。算了。看我吧。有一个老铁私信我说：“宁姐，如果说你来个一口塞，我带着全班的人给你双击。”我相信了啊，双击一下。火鸡面还是5包料哈，做了1包半面。晚上健康哥要把它给秒了，我是不是该少吃点？我留着哈。一口秒火鸡面。牛逼了你！太酸了。等你们哈，继续吃火鸡面。酸鸡。又来喝百香果。好酸。
皮饭太香了。这个送给你们宝宝们，好漂亮，记得双击一下，行好运啊！谢谢大家。酸辣粉准备直播。超级好吃。太烫了，直播吃。猪蹄儿。妈，太腻了。